这两天开的这个美国与东盟的这个会议，这几天其实从这个月开始到下个月，其实连续有三个会议，一个会议是关于这个全球疫情的，那么一个会议呢是这个美国与东盟的一个合作的会议，那么六月初还有一个美国与美洲国家，或者叫美洲国家峰会。那么其实这些东西呢都有缺席的啊，不是说拜登一招呼大家都来了，但这些会议呢多少有点用。这个关于疫情的会议最起码解决了两个问题，第一个问题给全球疫情注入了资金，这个捎带手的呢也给疫苗生产的这些企业打了个补丁。欧洲国家越来越多的宣布这个不再记录疫情发展的情况啊，连疫苗护照都放弃了。美国就是想在坚持，在目前的状态下应该也坚持不了多长时间，那么已经生产了疫苗和正在生产疫苗的这些公司怎么办呢？他们的利益终归会有保障的，譬如说非洲，譬如说朝鲜，他有可能买不起，但可以用捐赠的方式呢，捐赠是以国家或者是国际组织的名义，而不是以企业，那么这样既确保了企业能够妥善的维持生产线，进而研发下一代这个应对变种病毒的疫苗，而且呢在国际上最起码提升了美国的形象，终归还是有点用。那么与东盟之间的会议就涉及到一些问题了，有一些国家的领导人不太愿意站出来表态，而且涉及到几个国家在改选，譬如说菲律宾的小马克思，虽然这次跟他没啥关系，但是他马上就要接任总统了，那么他在美国好像还有个案子，还有3亿多美元没交，美国是不允许他入境的，那么这些问题还要协调。我看有人担心说他会坚持杜特尔特的政策，美国不让他入境呢会把他推向中国的怀抱，实际上这跟他个人关系不是很大。菲律宾总体而言对开放给美军，欢迎美军回到亚洲是没有任何问题的，至于他个人跟美国法庭之间的一些问题，其实不太容易影响到政治上的接触。那么六月初关于这个美洲国家参加了这个峰会，墨西哥的总统好像是跳出来为古巴、委内瑞拉这些小兄弟说了话，认为如果说美国要是禁止这些国家的领导人参加美洲峰会，那么他也不会来。这三场会议呢
解决了一些问题，但也暴露出来一些这个说话不太顶事儿，感觉上面想建立一个同盟不太容易一蹴而就，尤其是美国与东盟的会议。我们看到美国人更多的提出的叫海上合作协议，而中方目前宣传的是印太经济框架。其实我们都知道，印太战略肯定包括印太经济框架，但是美国选择了最容易入手的涉及到九段线的问题。提到九段线，这个中华民国是坚持这个十一段线，我们都应该知道，因为越战的问题，因为共军在援助自己的小兄弟，是吧？当年扶持这个越南，那么有一些岛屿呢，中方撤出了，供越方使用。后来好像这个小岛就不明不白的丢了，所以在北部湾有两条虚线被去掉了，从十一段线到了九段线。后来出的地图其实增加了一条线，现在你也可以把它理解为叫十段线。至于这个九段线、十段线、十一段线怎么划分，大家可以在我视频下方会贴出一个链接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最关键的分歧在哪儿呢？就是这到底是国境线是不是如果不是，你的自古以来只是一种说法或者说宣称，其实大家对它印象不是很大，尤其是美方，他提出的是这个自由航行。从2012年开始，美方牵头的这个南海自由航行已经有越来越多的国家参与了，西方主要国家哪怕是派一艘潜艇都象征性的参与了。更多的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情况呢？是利用在南海进行自由航行，支持在南海发生伸张自己主权的国家，美方通过对他们的支持比较容易切入美国重返亚洲，或者叫美军重返亚洲，它是先易后难的。至于说经济合作框架，早就有，奥巴马时期就有，川普时代短暂的退出了，拜登上台以后又恢复了，所以并不能认为这个框架协议不会建立起来，但它不是重点，至少不是目前宣传的重点。而中方为什么要扩大对这个问题的影响呢？因为这个经济框架它有一个鲜明的指向性，就是把原先西方国家对中国的产业转移再转移一遍，继续撤回东南亚，让东盟国家来接收更多的从中国转移出来的生产链。但从目前我们看到的这个公开的信息报道，好像还没到这一步，只能说中方心里比较抖火，是吧？担心这个问题，所以我看这两天类似的文章非常多。其实美方真正宣布的好像只有1.5亿来支持东南亚的这个基础建设。我们今天看到的很多东西公开的部分其实都非常有限，
它就像一个影子一样，有了一个开始，下面的事儿才好继续，就是我们经常说的那种先有 A 再有 B 然后才有 C。 其实我知道有很多人啊，非常担心这个从中方测出去的这些生产链快速的抵达东南亚国家，然后就怎么样了。其实这个过程呢，10年前就已经开始了。2015年以后被提速了，2018年是更大的一个提速。那么直到今天，这个趋势没有中断。至于说替代国完全能够形成能力，可能还需要一段时间。好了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